Anthropic Robic 拉响了 AI 自我进化的警报，大变局真的来了。这不是科幻小说的预言，而是全球顶尖 AI 实验室集体发出的红色预言。那么就在最近OpenAI 的 Sam Altman、Anthropic Robic 的达里奥，还有谷歌 DeepMind 的 Demis Hassabis， 这三位手握全球最强 AI 资源的巨头，罕见的联合签署了一封致美国国会的公开信。他们呼吁立法者紧急建立审查机制，但让人意外的是，他们要求审查的并不是 AI 模型本身，也不是算力或者是显卡，而是合成核酸的生产订单和相关设备。那么为什么 AI 巨头忽然开始关心生物基因了呢？因为现在的 AI 系统在处理高度复杂的实验室技术程序的时候，表现已经超越了博士级别的病毒学家。那么巨头们真正担心的是，有人会利用新模型在实验室里定制出致命的病毒。但这也只是冰山的一角，更让人心惊的警报其实是来自于 AI 的自我进化。那咱们今天就用这个短视频来说一说 AI 自我进化的故事。好，那咱们开始。AI 开始自己构建自己了。AI 的终极形态并不是聊天机器人，而是能够自主工作的智能体，也就是 Agent。Anthropic Robic 就发表了一篇重磅的博客，他的这个博客的题目就叫做当 AI 自己构建自己的时候，我们走向递归自我提升，也就是 RSI 的进展以及其影响。那么所谓递归自我提升，简单的来说就是让 AI 去训练优化下一代的 AI。Anthropic Robic 的数据就直接揭示了这种进化的恐怖速度。他们有一个专门的测试 Cloud 模型的基准，就是给模型一段训练微调小 AI 的代码，让它这个在保证正确的前提下，把代码的运行速度优化到极致。那么咱们一起来看一看在2025年的5月 Cloud Opus 4.0 平均带来了3倍的提速。在2026年的4月，也就是不到1年的时间，内部测试的 Cloud Mythos， 也就是神话的那个预览版，直接把速度提升了52倍。这是一个什么概念？如果让一个技术非常精湛的人类 AI 的研究员来手动的优化这段初始的代码，他通常需要连续去坐在电脑的面前，高强度的工作4到8个小时，才能够把代码的速度、运行的速度提升4倍。也就是说人类的研究员花半天时间提升4倍，其实也已经就是业内公认的高手的水平了。而 AI 在不到1年的时间里，直接就从得力的助手跨越到了超人类的水平。那么不仅如此AI 已经开始自主的去做科研了。在2026年4月的一项真实的测试之中， Cloud 独立完成了 AI 安全领域的端到端的开放式的研究。他自己提出假设，进行测试，并运行多个自动化的智能体，最终收集数据并写出了论文。在这场测试之中， AI 智能体完成了相当于800个小时的人类的工作量，而消耗的算力成本仅也就只有 1.8 万美元。这种高效率直接反映在研发一线的生产力上。在 Anthropic Robic 由130名研究员组成的团队之中，他们使用 Mythos 预览版，也就是神话预览版之后，人均合并的代码量直接翻了4倍。人类写代码的速度已经跟不上 AI 了。在2025年的年底， AI 写的代码已经和顶级人类工程师不相上下了。而业界普遍预期在2026年的年内， AI 写的代码将彻底超越人类。这就导致一线研究员的心态发生了巨大的那种微妙的变化。Anthropic Robic 的一位匿名的研究员，他就坦言说，在一切顺利的日子里，我忍不住觉得我做的事情，任何事情都不重要，因为一切都被自动化了，而且 AI 比我做的更快更好。
但在一切崩溃的日子里，我看着坏掉的系统，却根本无法理解为什么。我发现自己甚至都不知道自己到底在忙些什么，因为整个过程都是 AI 在主导。这就是面对超人类 AI 的时候，聪明人类感受到的那种无力感。二，深度的剖析，我们走向哪个未来呢？面对这种滚滚向前的趋势安松饶贝克就提出了人类即将面临的3种可能的未来。第一种就是 S 型曲线饱和，也就是说 AI 的发展撞上了物理墙、能源墙或者是算力瓶颈，那么停留在今天的水平。这个时候前沿模型停滞了，开源的力量在追赶，技术就走向了普及。一个100人的公司能够去做过去1000人的工作。不过安松饶贝克明确地表示，他们认为这种停滞的可能性极低极低。那么第二种就叫做复合效率的持续增益，也就是 AI 疯狂地继续在进化，但它需要人类。AI 就像是一个执行力拉满的超级员工，而人类专家负责评审、选择方向和把关。这个未来对于就业来说也许是一个好消息，因为它会极大的增加什么呢？对能够管理 AI 智能体的高级专家的需求。不管怎么讲，这些专家还都是人类。那么同时因为 AI 需要人类引导，它不会像终结者里的天网那样忽然失控。那么安松饶贝克就认为，我们目前正在步入这个场景。那么第三种就是完全自动化的递归自我提升，也就是 RSI。这是最极端的一个剧本，就是 AI 做 AI 的研究，比全人类加起来还要快还要好。这个时候 AI 的发展速度将彻底的摆脱人类智力的限制，完全取决于我们能够喂给它多少算力。在这3种的未来里，人类引以为傲的智力在 AI 的面前就像是什么呢？阶梯一样被无情的跨越。如果 AI 的底层逻辑和人类的利益不一致，就会产生灾难性的对齐问题。这就像是一只野老鼠跑到您的房子里，它的目标其实就只是找一个暖和的地方住下，而您的目的是家里绝对不能有老鼠。那么目标不对齐的时候，高智商的物种往往会决定低智商物种的命运。低智商物种甚至都无法理解高智商物种消灭它的手段。那咱们最后也总结一下吧，给世界踩刹车的时间吧。安松饶贝克写这篇长文的真正的目的并不是为了吓唬人，而是为了在博弈论之中来寻找一个解法。他们呼吁全球政府和行业的力量介入，建立一套切实可行的联合刹车机制。这个机制要有一个聪明的裁判，一套清晰的规则，在什么条件下触发，在全球所有的玩家必须同时暂停或者是减缓 AI 的开发，又在什么条件下才可以解除暂停。因为在科技竞争的丛林法则里，如果10个人同意停下，但有1个人偷偷继续，那么这个作弊的人就会获得毁灭性的绝对优势。只有建立可验证的信任，人类才能够在 AI 跑得太快的时候有能力踩下刹车。现实正在变得越来越像一本硬核的科幻小说，但最令人担忧的是，我们明明坐在同一个电影院里，看到的仿佛却是完全不同的电影。至今还有很多人坚信 AI 只是一个包装出来的幻象，一无是处。狂飙的时代已经没有回头路了。当 AI 开始构建自己的时候，真的人类准备好了迎接这个全新的物种了吗？